大家好，这里是 Jeff 科技视角，今天是2023年10月6日星期五。今天要跟大家聊的话题是腾笼换鸟吗？ TikTok 在美国又遇上了麻烦。那么9月底，华尔街日报呢报道说，多位字节跳动的高管调任 TikTok 美国公司，显示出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对于 TikTok 的影响力。那么报道里头具体指出，今年年初以来，多名高层管理人员从字节跳动调动到了 TikTok， 并且担任 TikTok 的高层管理职位 ，base 在美国。其中的一些高管是从字节跳动北京总部调过来的。这些来自字节跳动的高管到了 TikTok 之后，负责 TikTok 的全球的包括广告业务、人力资源、商业化，也就是电商业务以及业务营销等等多个重要的领域。有些高管甚至还从北京带来了团队。那么空降高管对于一个正常运营的企业，通常多多少少会引起一些摩擦，大家都知道。那么如果是在很短的时间内空降多位高管，更容易引起现有的团队军心不稳，对吧？那么根据华尔街日报的报道中讲到，他呢和现任以及前任的 TikTok 的员工沟通了解到，这些空降行为目前引发了 TikTok 内部的一些美国员工的担心，他们在内部向 TikTok 的管理层表达了不满。这些 TikTok 员工说，他们担心这些任命表明字节跳动在 TikTok 中间的运营其影响力比 TikTok 公开披露的会更大一些。当然 TikTok 公司就此问题也出面做了澄清。TikTok 的发言人说，那公司并没有淡化与字节跳动之间的关系。在一个大型的全球性组织中间，员工在职业生涯中间服务于不同的产品，或者是在多个地点工作，这种情况呢其实并不罕见。那么据华尔街日报看到的文件显示，2021年的时候， TikTok 当时向新员工发出了一些比较明确的指示，具体说明如何在媒体上将 TikTok 与字节跳动拉开距离。其中一份文件写道，淡化母公司字节跳动，淡化与中国的关联。其实这个也很容易理解哈，因为 TikTok 在美国开展业务的过程中间，实际上呢一直被受到质疑，就是 TikTok 在多大程度上会被其母公司字节跳动所影响，甚至说进一步被母公司所在的这个国家所影响。那么据现任和前任员工称，此前字节跳动的高管呢有时候也会参与到 TikTok 的一些相关的业务决策中，但是呢对于一些核心的赚钱的业务，那 TikTok 最直接的赚钱业务就是广告业务了。那么这些现员工和前员工说，字节跳动的角色通常是批准预算和提供产品的建议，换句话说，它只是一个审批者以及相关的这个建议者，可能并不会在决策中间起到关键的拍板作用。那么不过 TikTok 的这些员工也表示，这种情况在今年早些时候呢已经开始发生改变了。当时新高管从字节跳动调动到 TikTok 之后呢，字节跳动对于 TikTok 的日常的运营，包括一些战略决策也介入更深，起到更大的作用。那么华尔街日报还披露了一个内部的笑话，说这些人事调动在 TikTok 的办公室引出了一个玩笑。员工说 TikTok 正在通过把字节跳动搬到美国来解决 TikTok 被在中国的母公司所拥有的问题。换句话说如果字节跳动整个总部搬到美国，那 TikTok 就不再存在说被一个总部在中国的公司所管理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了。当然这只是一个玩笑啦，字节跳动总部是不可能搬到美国来的。那么现在的 TikTok 总部呢，实际上是在新加坡的。当然报道中间还提到字节跳动的一个大型办公区近期在加州的圣何塞也启用了。另外呢还有3点在华尔街日报的报道中间提到，我觉得值得跟大家讲一讲的。那么首先第一点就是 TikTok 在新的高管空降后完成了相应的团队整合，但是呢却没有跟员工分享新的组织架构图。
那么新员工在入职的时候也被告知，公司目前是没有组织架构图的。这个让我有点困惑哈，因为组织架构图并不是写在纸上的或者是在 PPT 上的一个死的东西，它应该是植根在整个企业内部管理的一个动态的，而且是必须要清晰设置的这样一个信息。因为组织架构图里头实际上就包含了相应的业务汇报线，那么这个是企业进行有效管理的最基础的信息。这个信息不只是要写在文档上，要向所有的员工公布，而且呢还要在内部的管理系统进行相关的配置，否则的话你整个企业的业务流程就根本没有办法开展，没有办法进行相应的管理。比如说你的 IT 系统里头的权限分配，对吧？你 OA 系统里头的审批和相关的一些协作，还有 HR 系统里头的工资、考勤，这些实际上都是需要相应的组织架构图和相应的这个汇报线的设置才能够正常工作的。你提交一个休假申请，那你必须在系统里头有清晰的你的上一级的 people manager 是谁，哪个级别能够批准你的休假，或者批准你的这个招聘、工资调整等等。所以这些东西是不可能没有的，就是需要有一个清晰的组织架构图才能够完成相应的管理职能。所以不管是没有组织架构图还是有组织架构图却不能清晰的告诉每个员工，这个对于一个复杂的组织管理来说，我觉得都是不太能够想象的，也没有办法真正来进行有效的管理。所以在这一点上我觉得是有点奇怪的。另外一点呢是有关文化的方面。那么《华尔街日报》也说，在和在职员工和前员工沟通的过程中间，圣何塞产品团队的员工最近被告知，他们需要每天工作12个小时才能够获得满意的评级，因为他们要与工作时间更长的中国员工相比较。当然了， TikTok 公司就此进行了否认，认为这不是公司的 policy。 那么这个还挺有中国特色的哈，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个996。那么我觉得 TikTok 在美国，尤其是针对美国本地的员工实行996，要求他们每天工作12个小时，这个不太可能。更多的有可能，如果有的话哈，更多的是有可能针对那些从中国迁移到美国的这些员工，就 internal transfer 的这些员工。因为我知道很多在就是北美也好，在欧洲也好，这些中国企业，它实际上是有一定区别对待的。就是你在本地招聘的员工，他会严格按照本地的职场的规则，不管是加班也好，或者是其他相应的任务分配也好，乃至绩效评估也好，都是按照本地的标准来进行。但如果你是讲中文的，你是从国内招聘之后 transfer 过来的，或者是你大部分工作经验都是在国内，尽管是在本地招聘的，那么它可能会采用不同的方式来进行对待，包括对于加班的要求，包括对于绩效考评的要求等等。这个一点都不奇怪哈，我听到过很多，包括在欧洲公司，包括在北美公司都是这样。所以我在这点上有所怀疑，到底是所有员工都要求这种所谓每天工作12小时，还是说只是针对部分来自中国大陆的员工，这个是需要推敲一下的。那么另外一点呢，还有一些员工说他们开会的时候很吃力，因为在美国的一些团队中间，中文已经成为默认的语言。尽管字节跳动首席执行官梁汝波在内部告诉员工，公司开会的时候要用英语，但是这个挡不住习惯。这一点呢，其实倒是可以想象的。比如我有朋友在加拿大的某家这个中国企业在加拿大的分公司工作，他告诉我，公司内部虽然有很多本地员工，但是高管和这个开发团队实际上大部分都是来自于中国大陆的，要么就是第一代移民，使用中文是没有任何问题，甚至说中文就是母语。所以呢，在非正式场合的情况下，尤其是小组开会，经常就是用中文。当然了，如果是有销售参与的会议，那销售很多都是这个本地人了，他可能完全就不懂中文，这时候呢，有时候也会中英文混杂。但是公司的 HR， 尤其是负责招聘的，一定是要中文听说读写都没问题的，否则搞不定的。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上呢，也是很有可能的。尤其是你想空降的高管，如果是来自于中国大陆，
那么下面的人肯定多多少少会迁就一下高管的这种语言习惯，这个也是可以想象的。那么结合华尔街日报的这个新闻，我们可以再想一下哈，今年 TikTok 最重要的变化之一，其实就组织架构上，就是前 COO 叫做 Vanessa Pappas 今年6月份离职了。这位女士呢，实际上在 TikTok 全球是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她从2018年加入字节跳动之后，就一直担任美国分公司的 GM。那这边图上可以看到，这个是她 LinkedIn 的这个 profile。可以说，在周受资今年3月份出席美国的国会听证会之前，一直是 Vanessa Pappas 代表着 TikTok 对外发出各种声音。从 LinkedIn 上可以看到， Vanessa Pappas 离职之后并没有立即加入新的公司。我觉得很有可能他并不是因为找到了新的更好的职位而从 TikTok 离职。那会不会和华尔街日报的这个报道的相关的内容有关系呢？我也不知道，反正只是给大家提供一个这个相关的信息。另外，华尔街日报在这个报道中间实际上提到了3位空降 TikTok 的字节跳动高管的名字，我在 LinkedIn 上也都找到了他们的 profile。那虽然是公开信息了 LinkedIn 上，但是因为涉及个人，所以我也就不把他们的这个 profile 贴出来了。不过有意思的是，我看了这3位的这个 profile， 其中的2位在 LinkedIn 里头已经显示了他们的 base 是在新加坡。所以如果真的是像华尔街日报说的这样 transfer 到美国 base 到美国的话，那么也应该是从新加坡 transfer 到美国，而不是从北京 transfer 的。所以我怀疑他们实际上有可能本来就是 double head， 就是身兼多个角色，只是现在把 base 从新加坡迁移到了加州。那么事情既然已经上了华尔街日报，美国的相关部门也没有理由不会注意到这一点。本周2位美国的参议员，就是10月3号，这2位参议员呢向 TikTok 发信，寻求有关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向 TikTok 调任高管的信息。这2位参议员呢，一位是来自田纳西州的共和党参议员，另一位呢是来自康涅狄克州的民主党参议员。所以呢，这显示美国的这个两党在这个问题上的意见相对来说是一致的啊，两个党的参议员联手发了这封信。那么这封信呢，收信人是 TikTok 的首席执行官周受资。那么信中写道，这些人事变动给人的印象呢是 TikTok 试图在避嫌的同时保持字节跳动对 TikTok 的影响力。我们担心这些人事变动会破坏美国数据的安全，以及 TikTok 关于其独立于字节跳动的声明。TikTok 的发言人周二表示，在大型跨国机构中，雇员在其从业过程中为不同的产品或地区工作，这种情况并不少见。发言人称，这一现象既不是新近才出现的，也不是 TikTok 所独有的。公司表示，大多数情况下，这些 transfer 的 internal transfer 的员工要汇报给 TikTok 内部的资深高管。那当然 TikTok 做出相应的澄清，并没有给出特别细节的解释。而在2位参议员向周受资发出的这封信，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内容哈，提出了这个7个问题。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7个问题里头的详细内容。第一个问题是，在2022年12月31号之前，有多少雇员在 TikTok 工作的雇员里头有多少是曾经在字节跳动工作的？好，第二个问题呢是，从2023年1月1号之后，在 TikTok 工作的员工里头有多少是曾经在字节跳动工作的？实际上第一个问题和第二个问题呢，刚好是一个前后比较，就是以2023年1月1号为界，我们看一下有多少员工是2023年1月1号之前 transfer 过来的然后再看一下2023年1月1号之后 transfer 过来的，做一个比较，就可以清晰的知道到底 transfer 过来的这个数量以及级别有没有一些明显的变化那第三个问题 ，Please identify the role of all current TikTok employees who previously worked at BitDance， 请给出
所有目前在 TikTok 工作的员工，之前同时也在字节跳动工作的这些员工的这个 role 相关的职责和岗位的描述哈。第4个问题，有关这些从字节跳动 transfer 到 TikTok 的这些员工有没有做像这个 Committee on Foreign Investment 就所谓的外国投资委员会做相应的披露？那么这个呢，说实话蛮厉害的这个问题，我不知道是不是一定要披露，但是呢，这个如果没有披露的话呢，可能外国投资委员会会有相应的一些不同的意见吧。好，第5个问题，那么 Security Protocols， 你有关从字节跳动向 TikTok transfer 相关这个员工，你们的这个安全的准则是什么？尤其是指出 from China to US， 你从字节跳动中国，不管是总部也好，或者字节跳动下属其他公司也好 ，transfer 内部 transfer 雇员到 TikTok 过程中间，你的 security protocol 是什么？你的相应的安全准则。换句话说，你 TikTok 是不是那边 transfer 过来，你这边都要？你有没有其他的一些相关的安全控制的这个规则？好，这是第5个问题。第6个问题，是不是这个在 TikTok 的员工，就之前在字节跳动工作过的，现在在 TikTok 的工作的这些员工里面，你们有没有设置任何相关的 rules, restrictions or controls， 就是所有相关的控制啊，或者限制啊，或者是相关的安全规则，去管束、去约束或者去监控这些 TikTok 的字节跳动的前员工 ，TikTok 目前的员工相关的和字节跳动之间的通讯沟通。好，第7个问题就是TikTok 是如何去监控或者是监管目前这些员工 TikTok 这些员工和 ByteDance 就是字节跳动之间的这种沟通和协作的，尤其是在中国这部分的这个 ByteDance and Personal based on China。 所以来来回回的这些问题就是在问你 transfer 了到底哪些员工，那么和之前相比，你 transfer 的有没有什么变化？你的这个 transfer 这些员工相应的这个 title 跟职责是什么？ transfer 之后有没有向美国的相关的机构进行报告？你内部是如何进行控制的？所以 total 的这7个问题要求给出 fully answer 完整的回答，而且给出了一个 deadline， 就是2023年10月13号。那我相信TikTok 应该不会忽略这2位参议员发出的这封信，也会给出有关这7个问题的详细的回答。那我也非常有兴趣能够看到这些回答的相应内容。我相信2位参议员收到之后，应该起码会向媒体做出披露。所以呢，如果有相关的这个回答的内容之后，我还会继续跟踪，跟大家做 update。好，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您如果觉得好的话，欢迎留言、点赞或者是转发这封参议员发的信和其他的一些相关的信息，我会发到我的付费订阅群里头。好，谢谢，再见。